血包。血晶。哦，好、啊，你叮叮，那我去开那个。然后讲为什么地上有脚印？你要不要拿这个？拿拿拿！你这么热情一定有问题。靠这边，靠这边，靠这边！你这么热情就有问题哦。哪有？阿基，我拍到你了。阿基，干嘛？叫一个，我拍到你了。好，我来拍你了。Cheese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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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到你了。杰克看起来超怪的。什么啦？为什么超怪啊？杰克走起来感觉怪怪的，你知道吗？杰克你在跳舞哦。你要是拿那个刀子，然后肩膀那边跳团康那种，跳抖肩舞。谁？东西应该都收完了。不知道哦，这手电筒的功用是什么啊？我有点忘记了。照地板不是吗？照，照明而已嘛。照鬼，照明而已啦。啊，照鬼可以干嘛？照鬼吧。照鬼没有，你就可以看到他的脸，拍鬼才有。所以这个只是纯粹照明而已。对，好像是。耶，我放一个保险丝了。找不到，我也来放一个保险丝。找到了。耶，我找到另外一个保险丝哎。我放了，我也找到了一种，我放了，楼上。怎么上去楼上？这边。对啊。我上不去哎。哪里呀？哦，好了，走这边，走这边。路嘞？哦，我出来了，我出来了。哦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救命啊！快跑啊！好冷啊！太远了吧，白痴哦！好冷啊！开门啦，我进来了。啊，等一下，布布把视讯镜头撞歪啦。我去挑一下。我身上哎、欸，还有一格可以拿。哎、欸，这拿完嘞、欸，这么快？这还有没有东西可以拿啊？有没有机关啊？哎、欸，换给你拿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不一样。我想说你不拿没有机关吗？没看到机关。小雨，嗨。嗯。机关啊，他击开了、哦。嗯，你可以拿刀子砍啊，刀子砍不是比较省吗？我子弹超多，子弹超多，子弹多，小白刺我，云月你干什么？云月，不要打我，怎么了？你有病哦，你刺我，对啊，云月干嘛？哦，怪的啦，怪怪的，我要气死了，他你有病哦，他把视讯头挖过去咬。挖过去咬，对，你怎么了？云月是鬼啦！我刚刚只是在敲那个靶而已哦。最好是你就直接刺到我一下了，我才开枪的。哎、欸，探测器怎么用啊？就直接对你。我被刺了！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这个是谁？小雨吗？我被刺了。刚刺我啦，很浪费。来来，那测你测你，来来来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，杰克不要动。哎、欸，我在出血，我要死掉了。你在哪里？好，我也不知道在哪里。我在一个保险室旁边。一个是白兰者，过来，过来我这边。原来是这样哦，我以为是那边。白兰者，快点。下一栋建筑，下一栋建筑。哎呦！别人看到杰克就飘他，白兰者飘他。对。他就怪怪的。他怎样怪啊？来，我刚刚有一个转角，我要跑出去，然后他就停在一个前方前，回头看我一下。我就想说，杰克站起来了，杰克站起来了，他在往下。来来，我们在同一个地方，门口堵开，门口堵开，门口。我好冷哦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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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错不错不错。等杰克，等杰克。来来来，票杰克，哎、哦、好 ，OK 好，好，现在两票，对，现在还有一个，我不知道是谁啊、哦。等一下，没想到一侦测就中哎、欸，这个、没有，我以为是类似那个刚刚上一局小雨拿的那个，哪一个？你说发光而已吗？追踪器那个，那个是就是只有你去验的那个人知道他是什么。其他人看验，还可以验血啊、哦欸！它有一个是侦测器， Hi、然后那侦测器是你拿的那个人，你才知道说验出来的结果是什么，其他人不知道。Oh. 所以如果你是鬼，你也可以故意拿那个去骗人。而且我刚刚完全跑不掉，因为团团拿猎枪。啊！
布布他刚刚吃的那个，我好担心哦。等一下，为什么？他吃了什么？是讯信头下面的塑胶，塑胶套、防滑套。为什么找不到？不好意思啊，他咬破了。咬破了。好好好哦，好猛。哎、欸，为什么键盘不能动啊？动啊！你是不是要杀人？是不是输入法、啊？可是我输入法没有啊。出口嘞，出口嘞！好了，你们把我打死吧。哦，有人变喽，有人变喽！啊啊啊！不是的，我动不了。哎，我是被卡点了、啊。我打了两枪。我被卡点了，白痴哦、喔！哎、欸，自己身上有解毒剂不能解哦、喔，不能自己做自己。哎、欸，鬼快来哦、喔！我在这里哦、喔。要草丛受几发、啊？哎，草丛死了。天哪、啊，鬼是谁啊？鬼是谁啊？那个布布啦，布布啦，他就真的跑去咬。我刚还离开位置，回来就看到听到杰克被蒸出来，我都很傻眼，好吗？好了，给杰克啦、啊。我给他寄、欸。我也要给杰克。叫最销魂的。我叫当爆米。等我一下，我再去挑一下。点技能，点技能。不行，我觉得只要有等下实况讲到不的话，表示繁星就是鬼。怪怪的。好扯哦！我居然卡在上面呢、欸，卡点。卡在上面是怎样卡？就是卡点啊，我刚刚就只是跳了一下，然后刚好就在保险室旁边，然后不知道什么就卡住了，站在一个地方而已，就蹲在那边。嗯，哎，太诡异。大家被你那个鬼吓到了。我看一下我胜率哦，10%。我看一下我的胜率好了，嗯，我胜率如果扣掉那个零的话，大概剩1%吧。嗨嗨嗨，好了好了。我刚刚想说，他大便怎么颜色这么光亮？然后手下去摸的时候，什么橡皮刀？然后在想，他咬下来的、啊。对啊，他不知道怎么把那个视讯镜头拨过去咬的。嗯，太会拨了吧？叫的好销魂哦。很多是间谍。开场的收到收到，就是你啊！我刚刚这么的准确帮你们灭掉一个人。刚刚是影月团团，然后后来是杰克、繁星，哎、欸，什么事？那再来是小雨跟小季，小雨跟哈季啊，还是小雨哈季，对吧？才是哈季跟团团。而且为什么啊？而且我刚抓小雨的时候，抓死之后，他还给他左勾拳。左勾拳？对啊，抓死就算，还给他一拳呢。哇！你们卡住了吗？对，找到游戏，重排啊！找到游戏，那不会动。你找到游戏，准备连接，然后就不动了。就不动了，我的画面点不到东西耶、欸，我也按不到任何东西。你又给我，你听，开始，卡卡卡卡卡，服务器卡住了。为啥左上角的服务器是我、啊？还是本来就这样？啊，有了，有了，又是同一个点。为什么？又是同一个。不过，我觉得还可以啦。我觉得精神病院那真的有点恐怖。抱歉，更暗，不喜欢。对，我不喜欢那张，而且那个路都很难找、欸。真的、哦，我每次都找不到上楼在哪。然后就被毒死了。对，每次被毒气直接毒死，直接死掉。跳起。机场卖挂，机场卖挂。啊，回来了，回来了。你好像没开到，你好像没开到。好累哦。机场卖瓜，团团是鬼，不是哦，我刚刚就好人了，所以这场是坏人啊？对啊，为什么啊？那你刚刚两场都好人，这场应该是坏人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幸存者，无辜者，等一下，大打隔一波，大隔一波，隔一波，喂，哦这里，喂，喂，喂。
喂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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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另解毒剂，解毒剂要怎么用？怎么用？第三，你是不是开到那件语音啊？解毒剂，你好像以为我们不听不到哎、欸。如果有人就是被咬了，你可以救他。被救，他是被、哦、他是被咬死，可以救他。对，欸、我键盘到底怎么了？只有20秒不是吗？那个很难救吧？他完全不可能。就是，因为他咬完不能立刻咬下一个。然后哎、欸，血包被吸喽！谁？我不知道，我来这边已经没了。云月，你在我附近。啊、可是我是无辜者，有人把我枪劫走了。我拿了，我拿了。我射他，射他，打他。为什么啦？这样鬼才能赢啊！哎、欸，你们哎、欸、那个你们赶快把我打死啊！我动不了。你在哪里啊？然后重开。哇、啊！我又卡住，血包被拿了。哈基，对啊，我就是哈基啊，太安静了。哈基不讲话，先死，直接射他，管他，直接射他。你在我面前，你在我面前喝血包，我看着他喝的，我看着他喝的。你在我面前喝血包啊！哎、欸，我蹲下就可以走、欸，哎，我现在只能蹲下走了。你在哪里？我要救你。我重生了，我重生了。你们信我还是信影月？不是，你们两个都要死。没有动啊！你们注意，我是看着哈基，说完哈基，他就马上开枪打我。你就是哈基，我就是哈基。没有，他后来转头看到我说哈基，然后就直接说哈基的血包。你们信我还是信他？我看到哈基了，射他！哈基，打他，打他！是哈基，不是我。哎，我没子弹，我没子弹了。干什么？不是我，就说不是我。阿基，看他妈的，就说不是我、啊。不对，音乐又笑了，等下音乐又笑了，音乐你也去死。顶多两个都飘掉而已啊。为什么？等一下，上面有个保险丝。音乐，赶快走。这到底是音乐还是谁？音乐啦，阿基啦，音乐，我先上保险丝，等一下啦。不行，上保险丝了。保险丝在楼上啊，等下怎么上去？完了。啊，那你信我还是信音乐？啊！信还是音乐？不要！我现在一点都不信，都不信啊！啊，都不信，都不信！不要打我！我都不信，我都不信！不要打我！哈基啦！不要打我啊！哈基，不要打我啊！不是我，不是这个门，不是这个门！我要死掉了啦！快点！还有哈基，还有哈基，哈基也杀了！我的妈！好，好来来来，我帮你把音乐打到地上了啊！我打哈基，可是我走很慢呢、欸，我没办法帮。不要人死我！不要人死！不要人死！你要在哪里啊？我在外面把音乐打趴了。你怎么进来了？谁救你的？为什么团团救你对不对？是我，不是啊，我从头到尾都很累，个没办法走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阿基啦，阿基他吃我！你看他在干嘛啦？他在吃我！你到底干嘛？我在射了哈！打哈基了，是哈基，这怪怪的。啊，好吧。啊，他麻了，他麻了。啊，抓到了，抓到了，抓到了，是他没错，是他没错。是我，不是啦，音乐啦。我还有那个鬼，射哈基。阿基，阿基，我拿枪，我跟你讲，我现在拿枪哦，我现在什么都没事哦，我什么都没有做哦。阿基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啊，等下，停，大家过来这边，过来这边。这边有侦测器，这边有侦测器。侦测器，来哈基来侦测就好了。来，完了，赶快，要找那个。加油，你们还有一个鬼哦。好啦，他没有，可是鬼要白天才会死，不是吗？晚上不会死。他自己可以来吃我，没关系啦。我被抓了。我也被抓了。我没有那个啦，你来吃我，快点。啊！你不要动啊！啊，你不要动啊！你是不是有一点烂啊？哈基，我都行动不方便了，你还在那边？哈基死了！我都行动不方便了，你还？哎耶！好，人家喝血包干嘛偷看呢？我看到了，我就说我看到你喝血包了哦，然后看到你马上想开枪打我。音乐哦。我看到另一个人了，天哪！就真是他们两个哎、欸！我居然可以主动动了，
太好了。你恢复正常了吗？干嘛？你很无聊哎、欸，哈基。干什么啦？我看到另外一个人喝血包了。对啊。你这是后辈来呢？他喝的好自在哦。我又不能动了，白痴！你为什么又不能动了啦？我等下真的要重开游戏。哇，我要死掉了。晚上死不了啊。嗯，他会一直重生。欸，结果真的是你们两个欸。欸，我不是用鸟的，我为什么要揍人？